Hello， 我是早早，有小青桔啊就可以做的原汁小青桔哦，就这个颜值啊，我都不用叫卖了。小青桔呢，十来个就能做2到3杯，切瓣去籽，取10个，配600毫升的凉白开，按果蔬汁模式搅拌5秒钟，就马上按停。记住哦，只要4到5秒钟，不要把青桔打碎打烂了，这种状态就好，不然这个汁会苦哦。准备几个话梅、青桔、薄荷叶，蜂蜜啊要加多一点，最后加这个青桔汁。这个颜值啊，跟山姆家的爆款青桔汁简直是一样一样的，但没它那么甜。这杯呢更酸爽、更清凉，有小橘子的那种天然的清新和酸甘，比手打青桔或者是冷泡青桔的味道丰富100倍哦，大家赶紧试试。